家好，我是来自北京的阿娇。我刚刚觉得6年还是太长了。我希望政府能缩短年限，因为我现在再来台湾刚满1年，根本都找不到工作，因为没有老板敢用我。我现在连小孩我都生不出来了，我小孩在学校都能打不了基础。哦，今嘛就是讲哦，这个政府啊，因陆委会啊，讲定这个法律哦，为进前的8年啊，调整至6年啊，所以讲哦，我们感觉哦，刚2年可能感觉哦比较好，但是就是因阮迄个做工课的时阵，就是头家拢会问讲啊，恁找着身份证无？但是阮即马拢无身份证，啊，头家嘛刚刚讲恁无身份证，啊，即马是劳保甲健保，阮是要互恁，还是要互恁？所以我就刚刚讲，这个问题真正都严重啊！若是讲会使搁把迄个年限缩短，阮会刚刚讲较好，因为阮确定摕着迄个身份证，阮较会当讲找着较好的头路啊。因为阮某嘛是我一个经济家庭的经济一个人嘛，吼、哦，谢谢。